凯旋物业确实已经被未来集团收购了。未来集团是曾开姐姐姐夫的公司。现目前凯旋物业的董事长是曾丽。曾丽就是曾凯的姐姐。你先别着急，听我说完。曾凯最近一个月把他名下的房产包括两辆车以买卖的形式转让到了曾丽和张美华的名下。张美华就是曾凯的妈妈。曾凯名下的另一套房产他转移到了叶子名下。原来他早就开始算计我了。以我们以往的经验分析，曾凯的这一系列操作就是在转移财产。看来他真的是有备而来。我怎么这么傻？表姐，那如果我姐现在跟他离婚的话，会不会什么都拿不到呀？如果有确凿证据的话，在抚养费这一块我们还是有很大把握的。那个小三都怀孕了，这算不算证据啊？这是很有力的证据。谢谢你啊，表姐。没事，以后要有什么事情随时找我。你先走了啊。啊、哦，先慢走啊。姐，你别难过了。我怎么这么傻？都到这个时候了，我还想着我不能在他最困难的时候离开他。他那么绝情，你对他呀也不用客气。没事的啊，我表姐不就是答应要帮你吗？这个姓曾的，他休想全身而退。好了，亮亮。亮亮，算了，我还是不去了。为什么不去啊？我必须去找他要个说法。哎呀，有用吗？现在去了，我不也是自取其辱吗？我们哪怕是骂他一顿出出气也好啊，总之不能这么便宜了他。曾凯，你这个不要发的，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姐啊？你干嘛？你干什么呀？不要打了！他这么欺负你，你还护着他？有什么话好好说啊！你咱们亲戚一场，有些事儿跟你商量吧。我呸！谁要跟你是亲戚啊？就是让所有人都知道你是什么样的人。来啊！你们都进来看看他是什么样的败类！没用的，公司上上下下都是靠我发的工资，怎么可能沾到你们这边？哎，你。我没违规，我又没违法，你们闹到哪都没用。你是没违规也没违法，但是你婚内出轨，你道德败坏，你逼得我跟你离婚一无所有。你要搞清楚，从头到尾我都没有逼迫你，是你在提离。我现在是穷光蛋了，如果你想跟着我过苦日子，明知道我不能忍受你出轨，你就提前把财产转移了。曾凯，我跟你结婚这么多年，我哪一点对不起你了？你要把事情做得这么绝呢？文倩，我问你，这么多年我在你心里有位置吗？你心里有过我吗？你心里只有你的家人，我算了解啊。哎，你看看你那宝贝弟弟，在我公司什么都不用干，每个月给6000块钱的工资，你更不用说了，每个月我给你3万，把你们养着供着，怎么了？错哪了？你就是这样想我和我们家人的，所以你就把房子、车子转移到你亲戚名下，把公司转移到你姐名下。公司亏损了，我也不想看到啊。我只能把房子车子拿出去全卖了拿来还债，多亏了我的姐姐愿意收购我的公司，救了我一命。那我问你，13栋那套房子你转到那个女人名下也是为了还债吗？就知道你会去查我。
还说信任我。我就是太信任你了，所以我才会被你骗得这么惨。好了，多说无益啊。咱们什么时候抽个时间把离婚手续办了？泽兰，你想离婚是吧？啊，我告诉你，没那么容易。你现在跟我姐住的那套房子你必须留给我姐，还有你之前每个月给她3万块，这离婚以后你还是得给她每个月3万块的抚养费。凭什么？凭什么？凭你对不起她，这都是你欠她的。我没钱也没义务给。好啊，那咱们就法庭上见，到时候法官会让你给的。法官？法院是你们家开的？哎，对了，你那200万还清了没有啊？30多岁的人了，混到你这地步了，丢人！你这王八蛋！我要让你信我，别打！让你信我，别打了！我姐对你那么好，你为什么要这么对她？什么？好，打打。嗯，打得好！你看看你们，这是什么样的？全身都要验伤，现在就报警，把他抓起来，我可以让他坐牢。你不要报警！你不要报警！我求你，你不要报警了！我不要了，房子、车子我都不要了。我跟你离婚行了吧？我答应跟你离婚。姐，说什么呢？走了，姐，走了，姐，告诉你，曾凯，人在做天在看，你会遭到报应的。这都是为你们所赐。姐，你干什么？你放开我！怎么了？姐，你为什么要这样放过他？你不能放过他。听话，走了。不是姐，你信不信我还可以上去揍他？你揍他干嘛呀？为了那种人你把自己搭进去有用吗？他这种人他就是欠揍。你不是已经把他打成这样了吗？如果他真的报警，那吃亏的也是你呀。对不起阿姐。你干嘛说对不起？如果刚才不是我那么冲动的话，你应该可以争取到你应有的那一部分。算了，反正那个律师也说的是只是帮我争取，我现在什么都不想要，我只是不想要和他有任何瓜葛。爸妈，在我找到房子之前只能先搬回来跟你们集结了。说什么呢？我和你妈年纪大了，就喜欢热闹，你和亮亮搬回来，我们一大家子在一起，那多好啊。哎呀，都怪咱们瞎了眼了，没看清这曾凯的是什么人，看的是人模狗样的，结果他不是个东西。你现在还提他干什么？他现在跟咱们家彻底没关系了。其实这事儿吧，也都怪我。关你什么事儿啊？我之前不是在他公司上班吗？当时我就发现有个女的跟他关系不一般，他跟我解释说是什么一个他同学的妹妹介绍到公司来实习，我也就没太在意。要是当时我就把这个情况告诉你们的话，我们也就可以占据主动，也不至于像现在这个样子，连个房子也没捞着。算了，这事跟你没关系，要怪只能怪我看错了人。要叫我说呀，你不该那么爽快的同意离婚，啊！你便宜他了，哎，你管他破产不破产呢？要离婚可以给钱，不给钱就不离，就这么拖着他，让他不好受。行了，都过去的事就不用再说了。我的女儿，我来养，我来疼。倩倩，你就住家里，想出去旅游散散心也行。不用急着去找工作，我和你妈的退休工资加起来也够咱们一大家子用了啊。你爸说的对啊，
天塌下来有你爸你妈在顶着呢，没什么大不了的。爸妈，谢谢你们。哎呀，这一家人说什么谢不谢的呀。王倩搬回父母家，一大家人住到一起，虽然有些拥挤，但更多的是温暖。秦秦找到一份导购员的工作，王倩投送了几份简历，王亮也开始了慢慢的改变，所有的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